好了，我不会理他，我只是帮他，我看着他就好。好。人家就不喜欢被束缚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哦，真正是足厉害呢，规个拢棍掉，你会知吗？然后小脚丫，好了，至少将脚有盖住。你哦，怎么满月不到力气就这么大？啊，你的衣服都被你脱光了，这样不会冷吗？你看看，哦，你看，啊，这么厉害！啊，小公主这么厉害！哎呦，怎么在咳嗽啊？啊，你怎么在咳嗽？嗯，脚也露出来，好了，盖好，我等一下会冷到。看看，小脚丫。盖好，别踢出来。啊，怎么那么活跃啊？嗯，你是小女孩呢？啊，怎么像个小男生一样咬舌？哈，咬舌，哦，力气很大哦，力气很大哦。好了，肚子饿了吼。好，我帮你把衣服包好哈。脚又跑出来了啦。爸爸帮你把手包好哈。